，CT 值也三周连续三周都低于一。区域稳定疫情下，十二号单日维持30例以下，增加的23例本土中，新北最多10例，台北9例，基隆、桃园、新竹市、台中各1例，而死亡多了1例60多岁男性，且隔离出院后因其他原因死亡。除非有特别大的一个群聚，那否则应该是维持在这样的一个确诊的案例数。不论确诊和死亡数都有往下降，因此从13号起恢复移工转换雇主或工作，只是新雇主必须自费安排移工 PCR 检验，各项政策逐步开放，当然同步疫苗接种进展中，最新开放的第9和第10类意愿登记，到12号下午5点统计，共有284万多人填写，其中选打莫德纳的高达60% ，AZ 和莫德纳都接受的有37%，反观只要打 AZ 的仅占2.91%，数量有明显差距。不过指挥中心公布前3周先打 AZ 政策后，从原先选填的7万多人增加到17万多，算一算约有122万人有意愿打 AZ， 会收到预约接种通知。那我们的数量够，我们就继续往下面的年龄层再来开，所以我们在很快的时间就会开始来做这50岁以下年龄层的意愿登记，将来在开放登记意愿的时候把比较多的选项放进来。未来多一选项，那就是永龄和台积电买到的 BNT， 但进货时程和数量还不确定，现阶段先精准运用手上的疫苗，只有第一类医师人员、国籍航空机组员跟孕妇能维持28天后接种第2剂莫德纳，其余对象都调整为10到12周施打。毕竟莫德纳数量有限，自购的下一批何时到来仍是未知数，第二剂时程只好是供货情形滚动式检讨。 TVBS 新闻综合报道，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News 频道，要开启小铃铛哦。还有下载 TVBS 新闻手机 APP， 随时掌握国内外大事。